嗨，大家好，我是秀秀。嗨，大家好，我是韦飞。大家好，我是小蜜龟，欢迎收看这礼拜的社会吃캠프。大家看电视，这礼拜主题运动是人体西洋棋吧？不是，冇改冇改。那张照片是台北火车站大厅的照片。记得是嘛啥？他们大部分是来自东南亚的移工。好，所以你这礼拜主题叫做体内移工看台版。小朋友，你是在茶台、公园、交通业的所在，看过众多对东南亚地区了解老公朋友吗？你想我哋行到兩百來台灣嗎？跟你想我哋行到啲台灣很用嘅公寓嚟嘅嗎？亦都等等對東南亞國家了解老公朋友，現正對國外來到台灣係韓國做事，故所研究講行到係移出勞工，簡單講就係移工。大約28年前，現正大家都唔好講生意呢，後生人就變社會。韓國大家見來見唔上去做辛苦嘅條路，故所要動到為大型建設都全無供應。到咗1989年，政府就決定從呢頭一批嘅東南亞移工來做教育，係能填充一個大型嘅共同建設。1992年，政府又通過為就業服務法。按照一般的民間企業，你搶得移工，移動嘅工體、社工所未開始考慮到移工嘅。一直到2016年，對越南、泰國、印尼、韓國、菲律賓這四個國家都嘅移工就有為60萬人呢。一到地都飛去工業區、韓國上空開始嘅一到移工朋友，來將為台灣社會貢獻嘅更多為勞動力，一到為生活文化、民營經濟同台灣嘅生命成本勇敢衝下。今年社會就會帶領大家去了解亞洲移工朋友喺台灣的生活，韓國亞洲為到也遇到乜嘢問題，有運用嘅意見咯，希望大家強下嚟關心。當年的台北火車頭有當到嘅移工朋友，今年社會就會看見到移工朋友以下所能會遇到乜嘢問題。安娜姐姐你好，我们今天来这里想问你几个问题。然后就是这边你看有这么多人坐在地上，那是为什么？因为我们是外国，今天是礼拜天，对，我们也有放假。台北车站的地方比较我们觉得我们比较方便这样子，因为我们没有出去在外面，所以来台北车站坐一下，然后是跟朋友聊天这样子。安娜姐姐，请问你在台北车站买票会有什么问题吗？有，因为台湾就是写那个中文嘛，有时候都我们听不懂，我又去哪里，桃园都听不懂。Anna 姐姐同人講，當到嘅移工朋友買票嘅時節，都會認真可唔識票時遲到唔麻煩。入嚟社會未去訪問嘅台北火車地位站務主義楊少平先生，都冇可能見到用乜嘅方法嚟回應。所以我們這部分還是可能會以英文為主，不過我們已經希望說我們的同仁未來的特考新進的時候都能這部分的語言能力有所加強，那我們在溝通上在服務上能夠更加的順暢。發現有3個小朋友幫東南亞的移民做了這一張買票指明，然後你覺得台北車站做不做得到？如果可以的話，我們也會將來講會再放在服務中心提供一個雙向溝通一個更好的管道。那當然講也可以適時給我們窗口的一個員工就是說如果有需要的移工互相溝通的一個很棒的一個說明，這份我們非常感動，也非常謝謝。你有沒有什麼特別印象深刻、特別的事件？比如來講，他們要搭比較快的就對號列車，之前要舉報，他們會說快，那如果是區間車，每站每停就說慢，這在全省的台鐵都通用。台北車站裡面有沒有什麼就是特別為移工所設計的服務？我們在台北車站部分，我們有特別貼心，為了穆斯林的朋友設置一間祈禱室。台鐵雖然動作多，實力許多時，不過對亞洲移工朋友來講，還係有唔利便的所在。第一個問題就是這裡都沒有寫用印尼文的，就是有些中文跟英文而已。因為有時候我們隊友聽不懂，我要在這裡好都沒有門都沒有開，那怎麼進來呢？對。第二就是我們之前如果有拜拜之前，我們有動作就是我們先洗手，然後洗臉、洗腳這樣子。可是廁所已經在那邊比較遠的地方。
下一套係講地方插頭，多多反擊的義工朋友，唔係做第次等同家聊天數哦。透過家下 VC 你看到社會來現場這個裏邊講到一歡喜，你當中現就從這個裏邊搶到你社會事件不會現場，幫你共下分享。安娜，你好，謝謝安娜來到我們節目的現場。來，剛才看到讓人家短短的第二天，還有當然係唔哪公演，到底你們那天去了一整天，最主要有哪一些採訪的感想或心得，可不可以利用這個時間跟我們分享一下？我會被。就是當天，因為我平常去台北火車站就是不算太少次，可是我每一次都沒有注意到那個穆斯林祈禱室。然後今天就是因為那個安娜的介紹，原來那個東西是其實非常不起眼，但是對於義工來說，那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一個東西。有多重要，安娜？因為我們就是印尼人。就是很少，就是有那個伊斯蘭教的穆斯林，然後很少找到地方可以拜拜這樣子，對啊，因為有時候如果我們亂拜拜，然後很多人就是不懂，那個做什麼，就是被吵還是那個被那個警察，而且你有幹嘛來在這裡這樣子？如果有一個地方這樣子，我們可以拜拜，就是不有超外面的人這樣子。OK，我本來以為其實義工都會英文，然後至少還可以做個簡單的溝通，但其實還是有一些義工就是有，就是看不懂英文，然後還有一些溝通上的困難。那我就順着兩位的心得，我先好奇請教，我也有很短暫在不是台灣的地方工作過的經驗。那你在台灣究竟，因為你要工作，你又要生活，還有哪一些困難？第一就是講中文的，因為我們從印尼來台灣是沒有學中文課。來台灣的時候，我們才學中文課。中文好學嗎？很難，對，真的很難，就是一個字，可是很多意思。老闆娘說幫我拿糖，然後我想說糖是那個甜甜的，還是糖有水那個糖，還是糖都在床上糖這樣子？對啊，因為我感覺中文課很難學。OK，對，所以語言是第一個，還有呢？就是我們印尼義工大部分就是伊斯蘭教嘛，對，我們不能吃豬肉，是，對，有時候那個台灣人就說這裡是不是印尼的，這是台灣的，你可以吃啊，沒關係。可是我們感覺很怕，就是我不敢吃這樣子，感覺如果沒有吃他會罵，如果我吃我不敢吃。而且吃是每天都要面對的，很常都遇到這樣的狀況。剛才你講了很多困難，那你覺得在這些困難中最辛苦的一個是什麼？因為我工作在那個養老院然後我現在是當副組長。副組長。對，因為我當副組長的時候，我在那個我朋友，其他朋友，我最小的，官比較大的人，對他兇一點也是沒有禮貌，可是沒有對他兇，他也是沒有聽我講的，所以搞他們這樣子真的很麻煩，也是壓力很大。你面臨一個兩難，在行政上面，我是主管，我應該要稍微嚴格一點，因為這是工作的要求。可是，在年紀上，我對你們來講好像是小妹妹。秀秀有沒有什麼好奇的？就是你為什麼要來台灣？高中畢業的時候，一直找那個好的工作，比較是有薪水比較高，就是很難。印尼現在就是看學歷。後來我找不到那個工作，然後我爸爸的朋友給我介紹，要不要來台灣賺錢？那邊薪水蠻高的，我感覺就是台灣的人也是不錯，對我們就是也是他們就是有禮貌這樣子。然後像我們的伊斯蘭教這樣子拜拜也是比較簡單這樣子，他們了解我們這樣子啦，比較在台灣我感覺比較好。那實際有生活工作之後，有沒有落差？一樣嗎？有差，慢慢回家。對啊，因為現在你看，我現在可以上電視，之前都我放假都不可以。對，因為現在比較換工作，這樣子可以放假，然後可以跟你們聊天這樣子，然後今天還要上電視，很開心的。真的很開心哦。今天4個人在這個錄影現場，從頭到尾臉上都有笑容的，就是安娜哦。我給你動條來，你們還有看到什麼？我們當天還有看到就是借書給很多義工的地板圖書館。地板圖書館。對，了解名字，我就係挑一擺糖度，到底乜個按照地板圖書館？看我來看呢個禮拜嘅社會太天窗。這位我哋聽眾有去過圖書館，
真讲唔知，伫台北火车头有一间T版图书馆当地片咯，真的也特别都表演用的书呢。想请问你们几个有关于地板图书馆的问题，就是地板图书馆是什么时候就是会开放呢？说每个礼拜天的下午2点到6点都会，就是在这根 F24的柱子下附近就会摆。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其实我们让移工朋友还有新住民妈妈们提供一个新的选择，就是大家来这边不是只是聚会而已，大家还有书可以借，然后透过书很喜欢看书，还有喜欢讨论知识，或者单纯就是想要做文化交流的人，也都会来这边一起讨论这样子。如果移工们想看书该怎么办？以前啊，没有我们这个图书馆啊，我们会看报纸，就是杂志啊，我们会看到什么新闻都有在那里。可是现在还好有这个图书馆，我们在那个大厅这边就可以看了。图书馆对你们代表什么意义，或者是你们从中得到什么收获？其实我觉得对我个人而言，最大意义就是可以跟非常多的外籍朋友交朋友，然后我们在这边互相分享彼此的生活，还有彼此的文化。那我们不仅学习到了不同的文化，那我们也交到了很多来自世界各地不同的朋友。今天是透过一本书的关系，让我们彼此之间的缘分就被牵起来了。那我觉得这是对我来说最大的收获。有书好看，要交到朋友的图书馆係咩東西啊？行二到2年要經過台北火車頭嘅時間，提早一個行看看咯。原來呢隻T版圖書館係由一間按照燦爛時光嘅書店所發起嘅，見不到小時間背現場也搶到燦爛時光雅婷姐姐來到節目現場。太嘎後，大家好，我是雅婷姐姐。其實我們也很好奇，就是這樣的一個圖書館，究竟你們發起的初衷，或者是它後來所扮演的功能，能不能在節目現場再跟我們的觀眾稍微介紹一下？因為我們的書店是在南勢角。那因為很多移工休假，他不太可能，因為他休假時間短，所以無法可能找到書店這裡。那我們後來就決定把書帶到台北車站的大廳，就在那邊免費借給大家看。雅婷姐姐就是當天，就是我們有看到很多移工在那邊借書。那想問你，當你在服務這些移工的時候，有沒有什麼特別印象深刻的事情？我印象比較深刻的是，因為移工朋友放假時間不一定，他不可能每週都休假，所以有些朋友他會覺得，我今天借了書，我不知道下一次還書什麼時候，所以他會害怕自己無法還這個書，那他們就會默默地坐在那邊把書看完了，再回去他的工作的地方。那因為我們借書是免費的，也就是沒有押金，那有些朋友他們就會覺得，那你沒有收我的錢，你怎麼可以保證我今天會不會還這個書？那我們就覺得我們今天押的是對你的信任。那如果你真的不能休假，或是你很需要這本書，那你沒有還也沒有關係。我們在去年有發起了一個帶一本自己看不懂的書回台灣，那你就可以送到我們的書店，或者是全台灣有很多個分店。那我們就會再把這些送來的愛心再免費借給大家。我覺得這是一股善的暖流。哇，這樣的效應已經漸漸在全台各地開始拓展出來。來，秀秀，你們有什麼要跟我們介紹的？我要來介紹就是南郭國小，然後他們發現有些移工真的都看不懂售票機的運作方式，所以他們就決定要幫移工翻譯那些售票機的運作方式。當時我記得是南郭國小的學生就發訊息到書店來，就提出這個疑問，那我們就把他們整理好的文字再放到粉絲專頁上面，請可以翻譯的人幫忙翻譯，那並且設計了這個樣板。安娜，你們有朋友同鄉，他們實際在使用上有聽到他們對於這一套翻譯的系統有沒有什麼回饋的嗎？因為有時候我們印尼移工都不懂得英文，對，其實如果有就是像那個下面，因為有看到有人寫那個印尼文，這樣比較幫忙會幫忙我們這樣子，對，因為真的在那個台北這邊就是有中文跟英文而已，大部分東南亞移工就是看不懂那個英文的意思。OK， 你短短的時間後談到咧，原來移工到台灣啦，我面對很單強
系语文唔同嘅问题题题，对生活方面可能就当多嘅挑战。所以我想我强调，天时头前嘅各位同学，系讲你睇咗之后，你係咪也有信心，有了只能力，你有機會去到外國去上班嘅時節，你敢唔做日界義工嘅問題？透過呢些內容，就好好嘅思考。以上係上班族嘅節目，我哋協調一下。講過之後，共下來看呢個禮拜嘅社會看世界。南國國社會嘅同學按什麼？中巴火車頭開始翻譯越南、泰國、印尼、韓國、菲律賓亞細亞國家嘅語言。對5月29日時，亞洲國家義工朋友來到中巴火車頭買票嘅時節，就唔至少可唔識中文、韓國英文呢？翻咗落節目現場，人說歡迎下半場就講嘅你是我看世界 Mark。大家好，我是馬克。來，唔是囉嗦，先看相片。第一張照片，仔細看。哇，兩個很可愛的小小歐。他們在做什麼？學舞蹈嗎？學舞蹈有可能体罰之類的。體罰吧？你覺得這有可能是棍子之類的打小孩的工具嗎？有可能，有可能哈。來，給你們選項好不好？小女孩在接受一個訓練，但是什麼訓練呢？有可能是安親班的課後才藝嗎？還是原來是為了奧運做準備？來，已經有人有答案了。如果你覺得是課後才藝的是台灣獼猴，覺得是選手的是舉我們這個台灣黑熊。你覺得他們是哪一國的人？中國人。中國，都是覺得中國人哈。他們在上海，在這邊。來，知道是中國之後，有沒有要換答案？沒有，Mark也沒有。公布解答哦。答案寫我史給鋪搞按球場跟體積擺左前右面都唔錯。來，大家就看到哦，好像很嚴格，服裝很專業，然後老師又拿着棍子，就以為是奧運選手。其實他們只是在中國現在。真的去奧運這種選手的小朋友越來越少，那原本訓練這些選手的這個單位，他想說啊，現在一般人都不會把小孩送來這邊受專業訓練，我乾脆轉型，讓大家來我這邊，就是下課之後，我就教大家做一些體操啊，做一些運動。這是你看他們平常訓練的樣子，有人很辛苦，有沒有哭出來？你看那個表情，動感哭啊！來看好這一題哦。你覺得這兩個人的表情像在做什麼事？聊天。怎麼樣的聊天？畫面中有哪一些元素吸引你注意的？你說開心的聊天，這畫面中後面有點殘破不堪。牆壁斑駁。然後還有什麼東西？好像是。對，你看到一個關鍵，你覺得它裝什麼？你在哪裡看過這一類的桶子？那個在飲料店之類的。對，所以保冰桶、飲料哈，來，我們來猜選項。小女孩手上拿了槍嗎？是拿着電子琴？有答案了。應該是這個，因為它後面殘破不堪，然後呢，好像有一點戰爭的遺跡的感覺。哦，所以你覺得這是？應該是槍。有可能是戰地。可是戰爭是軍人在打仗，是大人在打仗。小朋友也要打仗嗎？可能是因為那邊的情況使得小孩一定也要打仗。你覺得是電子琴？對，我是很單純的覺得說，拍照片的人如果看着有人拿着步槍，還會想繼續拍下去嗎？不是應該先去，就是阻止他嘛，或是先躲起來？對，他們兩個好像都小小的，感覺都小小的。表情微笑，他笑得很明顯。他一抹淡淡的笑容。所以拿槍的人不能笑，有這種規定？可以啊，不知道，就是感覺。OK， 有人要更改答案的嗎？不要受我影響。沒有。好，公布解答，請看螢幕。哈哈，恭喜笑笑。那來，這個國旗是哪裡的國旗？你們知道嗎？敘利亞。敘利亞在哪裡？誰知道？這我都不知道。很厲害，很接近，在旁邊，有沒有？好吧。在這邊。
这是叙利亚的小朋友。所以大家看到这个斑驳的墙壁就是战火摧残的痕迹，然后战火对他们的冲击还不只是房子而已。下一张照片，你们可能要做好心理准备。大家看手机里面的两姐妹，就是现在后面这两姐妹。那手机里面是爸爸妈妈在他们饱受战火摧残之前，没有受伤之前拍的样子。其实这个姐姐她已经接受过很多次的治疗、开刀、手术，然后原本可能是比这个更不好的状态，这就是身在台湾的我们就是无法想象的一个状况。来，我们来看下一题。你看得出来这是哪里吗？英国。哎呦，很厉害哦！我们今天先摆国旗。英国在哪里？英国是海岛国家啊。海岛在这边呢，伦敦，好不好？哦，好吧，好吧。来，我们从哪里看出英国的？后面的士兵的帽，熊皮帽，对不对？大头帽。那问题是，这张照片上有一个地方被盖起来了，然后有一个人蒙着头，他在干嘛？他可能踢到某样东西。踢到什么？不知道，可能是一把枪，有可能又是枪，有可能，有人的枪掉了，有没有可能？有可能，有可能。来，给你们提示，一条蛇，他的表情跟动作有像看到一条蛇的样子吗？吓到，还是一个人？可是大家在阅兵这边怎么可能有人？准备好了，坐倒了吗？3位。好了，我会飞。理由是什么？因为我看到后面有那个，就是这个白色这个布条围着，然后后面、就是、封锁线，对，然后后面就有一堆人，然后感觉他们好像在围观或是抗议什么东西的之类的，然后就有可能有人跑进来。哦，所以是抗议的人，然后摔倒在地上，有可能。OK， 你猜一个人，你猜的是什么人？不是为什么猜一个人？因为其实那个动作不像看到一条蛇，因为看到一条蛇，顶多可能是后退个几步，应该不可能至于到这样。Mark， 偷偷改答案啊？为什么你觉得是蛇？就是看后面的士兵跟这个人，就是他们的身高，拿去就是用手这样比对比那东西，感觉人比较矮，那个东西比较大。你说专业的用法就是比例尺，是不是？如果是人的话，可能会这么大，是这个意思吗？人比较小。哦，所以你觉得是蛇更小？对。有人要改答案的吗？我们现在有2个人1条蛇。2个人1条蛇。好，公布解答哦。恭喜，嘿嘿，2位。Yes。他怎么了？为什么？你觉得他怎么了？他中弹了。可能吧，我不知道。中弹了。中暑。来了，我会飞说的对，因为咧英国5王做90岁生日的时间，结果咧变的是热都冻掉，竟然不热到是温的体内哈。你看英国女王90岁的生日，那他们在这个庆典上有这个大头兵穿着这个熊皮帽，然后在表演，在阅兵典礼，结果我们台湾也会发生这样的状况，就太热了，就中暑了。我大家有好奇嚟講，英國唔放喺冇檢測係4月生日，你係2月發生嘅事情，做乜嘅4月生日？2月就咪期盼佢嘅慶祝，看來看下邊2段影片。英國倫敦舉行閱兵，慶祝英國5王90歲嘅生日。在閱兵兵認證2月嘅天時太熱嘅，負太熱。其實5王真正嘅生日係第4月嘅。英國從古到今都冇同國王南外生日嘅官方生日。100年前開始就停第2月嘅，認證英國2月嘅天時係較好。是講天時雖然一小內一度好，不過也到閱兵而做得衝得特別嘅制服，戴定羊皮帽，起得呢來行軍表演。可是當年同英國5王做生日嘅閱兵，都會有閱兵歡騰，還冇媒體記者翕到。因為社會看世界，可能很多相片，你3屆社會，你的印象清楚沒係哪種？我本身是過敏體質的人，然後所以我身上也會出現像是他們臉上這種東西，只是沒有那麼嚴重。所以我知道它就是看起來不但難看，而且很不舒服，而且更何況他們還是燒傷造成的，就是原因跟我不一樣，一定更不舒服。所以我就覺得就是感同身受。好，你天時挑選嘅鄉親朋友，還有各位社會，你可能很多相片印象最深嘅又係哪種？以上是2禮拜節目內容，非常感謝大家收看。下週禮拜6下午7點半，係你記得要收聽社會是天譜，拜拜。
东西走喽，好棒哟，好棒！珍珠海哥哥，你帮我卷裤管啊！唐广的准备要昨天到第天的事情系么？对，我们要去学种菜，种菜出体验吧。因为比较少说认真，或者是说花费心思去栽植物、种植物，或者是说做跟植物有关的活动。